哇啊！我们看到两组的这个准备情况，首先是朱一轩和宁辉。那我觉得他们那一组合作的氛围和起点，我觉得比另外一组要好。是，我是觉得王潇跟玉成他们一开始是好的，但是后来王潇跟上进度之后，他们两个在气场上面可能玉成要稍微弱一点，所以呢就让他们两个其实在后半段的时候就没有那么合拍了。对，我问一下许玉律，就是您听他们后面那一段，在就是办公桌前面他们两个那个对话，你觉得是一个不带情绪的正常的业务讨论，还是其实我相信王潇没有感觉到，王潇他没有恶意，他不是要故意激怒一成的。你觉得我们小霞是不是已经有一点，一成已经有点情绪了？我觉得一成这个时候我感觉是有一点情绪的，是吧？这个王潇呢，我是觉得他确实有一点表现性吧，应该讲就是他会，就是别人对他的肯定可能对他来讲是心中最重要的事情，我觉得他不是是要再跟具体的跟刘玉成争一个输赢，他只是太需要被别人肯定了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会按耐不住。尤其玉成其实是一个不是那么主动表现型的人，他会更难处理。对，他那个叫夸赞型社交。对，就是这种社交的方式呢，其实我是觉得如果没有一个一成在旁边坐着，我觉得无可厚非，因为他只是说在我要跟这个领导在交往的时候我可以跟他更近一点，而且他也没说什么特别过分的话，只是当旁边有一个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在聊这个过程当中，你哪怕稍微顾及一下你的搭档，比如说一成你是哪种体型，你好像你练体育练武术出身，是不是你就很难胖，这样一把对方拉到之后，你就变成一个凝聚话题的中心。另外一点，在吃饭的时候确实一成吃闷头在吃，也完全没有加入进来，然后呢王潇也完全没有顾及到对方，他俩真的是恰好在一个午餐表达了两个极致哈。对，这俩人都可以更好一点。在这样的场合下，像我们这种可能不具备这个能力的，该怎么办去应对这个？你看就像刚才一成就完全是手足无措，就是想去表达的时候都没有。像玉成这种情况呢，他要学习的就是我可能不善于开拓一个新的话题，但是在既有的话题上我不要闷头只是吃，跟上去，哪怕说一句今天王潇点的菜实在太好吃啊，也很好啊，这都是个办法。这个是可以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夸奖评级怎么夸都没问题，一句话你就可以化解很多尴尬，只要你夸你就可以化解很多尴尬，只要你别话里有话，比如说我觉得萨老师简直个儿太高了，不是？我觉得何老师一直这么年轻，总感觉跟四十多岁一样，就这种夸人，你知道吧？就很害怕。如果他比如说这么说，就是说这饭果然好吃，王潇第一次点就能点得这么棒，对，就很好。第一次在这点餐，这很好。那其实我特别羡慕这种向上社交的能力啊，我觉得那个向上社交能力一定是一个特别加分的点。